Hello， 下午好，今天给大家录一个彩虹拼盘的一个教程。如果说宝宝们的盘过大的话，可以给它垫一个三分之一的一个陶粒，陶粒的话比较轻，然后就可以省掉这么多的土，然后你们到时候搬来搬去的话也会很轻一点。然后土的话一定要用小苗苗专用的一个营养土，然后准备好咱们家的一些小拼盘的一个多肉，然后按照你想给它组拼盘的形状给它种起来。我本来想拼一个彩虹色，手残了，然后再给它铺上一个铺面啊，绿肺石这个铺面真的是超高的一个颜值，有没有？然后再摆上一些好看的一个小配件的话就可以了，是不是很好看？然后其他的方式也可以啊，给它随便做一个拼盘种起来都好看，而且小肉的话又不贵啊，咱们直播间都有啊，来哟。